大家好，今天来分享一个故事。这个故事名叫《棉屋》，由一位催眠师探讨女客人和男客人而串起的故事。故事情是什么呢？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一探究竟。你是谁？这是哪里？该别紧张，看来你要好好的忘掉了呢。什么忘掉？你来这里请求我催眠你忘记一些事，至于是什么事，我告诉你就没有意义了。好了，明白就收好我的名片，有疑问再来，左转出口。哦，好的。下一位请进。你好，请问你真的能催眠人忘记一些事吗？当然咯，把你想忘记的事情仔细的告诉我吧。是这样的，我和他是在一间书店认识的。我那天要去买新出的一集漫画，我走到漫画的时候就只剩一本了。他和我同时间站在漫画前面，他问我：“请问你也是要来买这本漫画的吗？”我说：“对啊，但我之后再买也没差，你拿走吧。”他说：“不如这样吧，我买了这本，我们轮流看，最后交换下心得。”没关系的。哎呀，就顺便交个朋友嘛。我身边其他朋友都不知道这部，想说说心得，正烦恼呢。拜托啦。好吧，就这样，我们讨论那部漫画，发现对方很合得来，就顺理成章的在一起了。我觉得我实在放不下他，我必须忘掉他才能继续走下去。我知道了。他对你这么重要，你真的决心要忘掉他吗？不能反悔哦。我不会反悔，拜托。好的，那就闭上眼睛吧，睡着以后就安心了。接着他走了出去，上一位客人还待在门口，一脸疑惑地看着名片，然后抬头看着他问说：“你也是来催眠的吗？”他有些尴尬地说：“对啊。”包包上的吊饰该不是我想的那部漫画吧？你有看？好巧哦。那么故事就说到这。你问我他们之后会怎么发展？告诉你就没有意义咯。